哎呦，又见面了！荧幕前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 Ryan。可以看到我身后的背景板啊，没错，现在有人啊是为马来西亚雪邦国际赛道。今天来这边做什么呢？今天啊要来参加这一个 Continental 的 Max Contact 7轮胎体验日。现在我的86是装着 Continental 的 Sport Contact 7啊，装了这个 Sport Contact 7过后啊，那个驾驶体验真的是非常好啊，简直是可以用重度来形容啊。而至于这个 Max Contact 7会带给我怎样的体验，等下就让我分享让你们知道。在没开始今天内容之前啊，希望第一次来我频道的观众朋友，又或者是呢还没有订阅我频道的观众朋友，可以支持我一下，订阅我的频道，还有开启小铃铛。在这边啊，也非常谢谢你们的支持。OK 了，这样的话呢，就让我们开始今天的 Max Contact 7轮胎体验的视频吧。Let's go。首先，这个 MC7 第一个活动就是体验刹车。这个 session 呢，要做东西很简单，就是油门杆杆踩下去，踩到完，然后重刹啊，就这么简单。正所谓啊，你的轮胎再怎么好，在湿地的刹车表现不好的话，你还是会撞上前面的车啦。所以啊，我们来体验一下这个 MC7 在这个湿地它的刹车有几够力。首先，第一个上场的就是 Max Contact 7的轮胎啦，它会有这样的表现，就让我们拭目以待吧。好，一脚油门踩下去，杆杆的踩啊，踩完它，踩坏也不关我的事情。所以已经看到的这个 breaking point 啦，踩下刹车，这个刹车距离目测是有20米远啊。好，接下来呢，就我们换下一个选手。好，接下来呢，就来到了 Max Contact 7的对手啦。到底他的对手表现会不会超越这个 Max Contact 7呢？就让我们拭目以待。好，一脚油门踩下去，杆杆的踩，踩完它，踩坏也没有关系，因为不关我事情。好，看到 breaking point 了，踩下刹车。哇，很明显可以看到这个 Max Contact 7的对手啊，他的刹车距离是有25米远，所以在这个环节啊，是这个 Max Contact 7胜出啦。OK 啦，这个湿地的刹车大概就是这样子啦。现在呢，就让我们去到下一个环节吧。Let's go。好，来到第二个环节啊，可以看到我身后有一堆的三角锥。没错，现在的体验也就是轮胎的操控性表现。所以等下呢，我们就会体验这辆这个灰色的 Mercedes 啊，装了这个 MC7，还有这辆白色的 Mercedes 装了它的同级对手的轮胎，它们的操控性表现如何？好，从画面上面可以看到啊，这个 traction control 说简单不简单，说难不难啊？在车上的时候哦，作为车手啊，真的哇，那个感觉真的是很复杂，头脑一心只想着哇，我要做好这些动作，又要在最短的时间内做好，又不可以撞到坑哦，哇，所以这个过程哦，怎样讲呢？有点惊心动魄，手足无措啦。但是体验过2次过后，我觉得哇，真的是 very good 一下。有这个体验，但是对比来讲的话哦，可能我太紧张了啦，没有办法好好体验到这一个他们的轮胎的抓地力跟 handling 如何了。So 时间做到差不多一模一样啦啊。好了，这个 traction control 的环节就这样子啦。现在呢，就让我们去到另外一个环节。好，第3个环节非常简单，就是赛道体验，然后体验这一个 Max Contact 7在塞邦赛道它的抓地力表现，还有它的 braking 表现如何。啊，其实我已经是体验完了啦，而且还驾了2次。整个体验来讲的话呢，可以感觉到这一条轮胎啊，它的抓地力非常的好，你可以很努力的去 push 它，它都不会尖叫。啊，重点是哦，这个轮胎它跟我的那个 Sport Contact 7啊，有一个同样的小问题，就是它对于遇到一些石头啊，真的是很会弹石头啊，所以可以听到那个轮胎一滚到石头的时候，就滴滴答答、滴滴答答、滴滴答答、滴滴答答 ，OK， 非常的吵。所以在这个赛道里面呢，虽然讲它是一个 half track 啦，但是整个体验下来，还算是蛮不错啦。反正不用还300块，一定不错啦，不是？
而且别人只试了一次，我试了2次。好了，这个第3个环节大概是这样子了。现在呢，就让我们去到第4个环节吧 ，Let's go。好，现在来到第4个环节，这第4个环节呢，就是要体验一下这个 Max Contact 7跟它的同级竞争对手的轮胎啊，装在这一个 Mercedes 的 GLA 35上面，在过这种湿地啊，这种弯道湿地，它的 handling 如何？这个来讲的话呢，我蛮期待一下了。为什么呢？通常啊，这种 SUV 在过这种弯道的时候啊，尤其是湿地啊，因为这个车身高度的问题啊，所以他们的 body roll 跟那个 control handling 啊，没有这么好啦，没有像 sedan 车这么好。所以等一下我就蛮期待这一个体验，到底这个 Max Contact 7跟它的对手在这种湿地的弯道表现，它会带给我怎样的 handling 表现呢？就让我们开始这个 section 吧 ，Let's go。Slow down. Ada kun. Slow down. Ya. Nope. Konditor. Yes. Kenyang. 好，体验完了这一个第4个环节啊，真的可以让我深刻体验到这个 Continental 的轮胎跟它的同级对手的轮胎的差别，真的很大。当我在用这个 Continental 轮胎的时候，在过这个湿的弯道的时候，哇，可以 feel 到我的车子呢，它是在这个道路上面稳稳的，还是可以感觉到它的那个轨迹是顺着的。但是呢，当我换到它的对手的时候哦，虽然讲我摆的幅度跟我的速度都一模一样，在跟这个 Continental 用的速度幅度都是一模一样的，可是啊，可以感觉到哦，我的轮胎一直要往外出，有一种转向不足的感觉。所以整个来讲的话呢，在这一个湿地的弯道表现啊，这个 Max Contact 7的轮胎啊，它的表现真的是一流啊，真的是非常的爽。好，体验完了这一个4个 section 啊，现在来分享一下关于这个 Max Contact 7有些什么特别之处。好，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Max Contact 7呢，在这个轮胎的表面有很多的花纹，好像刀形然后这一条斜线闪电然后好像Mercedes的三角形这边还有一个刀形，这些花纹呢不是做美做好看罢了通通都有作用的。这个刀形据官方讲是帮助这个轮胎在遇到雪的时候会有很好的排水性。再来就是可以看到这2个小小的凸起物这2个小小的凸起物呢，在这个车子这个轮胎滚动的时候，风经过这边，它会降低这个轮胎的噪音。所以这个 Max Contact 7它比起 Max Contact 6来讲的话呢，它的提升是有大大提升，包括了它的 wet handling， 还有它的轮胎噪音表现以及轮胎的寿命都会比 Max Contact 6来得更加的好。基本以上就是这一个 Max Contact 7呢，它的一些大致介绍啦。好，基本以上就是这一个 Max Contact 7带给我的体验这一次这个体验真的是非常震撼到我尤其是最后那个 wet handling 的那个体验哇，真的可以很好的体验到同级对手的轮胎跟这个 Max Contact 7它们的差别在哪里。所以有兴趣想要安装这个 Max Contact 7轮胎的观众朋友你们都可以到各大的 Continental 的经销店去询问一下。根据我知道的他们的轮胎起步是从16寸开始所以你们可以去询问一下有没有适合你们车子的尺寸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我们下期的视频再见拜拜。